杂熟了，给你们放点青红椒点缀一下啊。等着吧，今天老妈给你做的羊杂。够了，够了，够了啊。老妈给我盛这么多土色，是给我的吗？给你的啊，那我的呢？你的盛完了再给你妹妹，完了再给你一样，都有份儿，哪能没有我丫丫的呢？哎呀，够了，我够了，来，味道不错。这羊杂太好了，好嘞。今天我这羊杂做好了呀。再配上小馒头，这小汤一蘸，哎呀，简直无法比喻了。老妈，咱们真的是好久没吃羊杂了。知道你俩好久没吃了，今天给你俩做的羊杂。馋了。咱家这羊杂，一块的就是肚丝，一块就肚丝了。五比例的嘛，一半肚丝，一半也那个心肺。怪不得。老妈，你做的今天这土豆都进去味儿了，老好吃。多吃点啊。哎呀，老妈，你这羊杂是做好了，一筷子就是碎。好吃，多吃点啊。今天你咋做的？咋做的比每次都好吃？羊杂好吃。看一下啊。哎，大大，泡着馒头吃，那才好吃呢。就这羊杂汤，羊杂配馒头，一口馒头一口羊杂。这小肥肠真好吃。妈，下次你再给我做羊杂，明天再做吧，再做个羊杂面。行，你呢？我还想吃这样的，我不爱吃这样的。下次改点面条，这样吃也行，它泡面也行。是吧？明天也泡面，你干吃。